黄医师这边是有这个案例是男朋友他宁愿去找越南妹花钱，但是不请女朋友吃饭的。对，这个是一个30岁的女生，然后上网问大家好像该怎么办。那原因就是说她跟她的男朋友已经是认识了10年，然后交往是6年，就好像是大家认为是一个最舒服的状态，认识这么久，然后什么都可以沟通的感觉，然后就是持续稳定交往中。那只是说呢，她某一天就是看，就是跟男朋友在一起的时候，男朋友的这个 iPad， 他也许他想要来看一下这个 Netflix， 就是看剧追剧，有借了男朋友的 iPad 来之后，竟然发现说他好像有叫那个什么外送茶，有一个怪怪的讯息是外送茶，然后他觉得怪怪的，就点进去一看，没想到竟然是已经是有这种大家在讨论找这个越南妹，就是可能是性交易的这种记录，而且男朋友已经是2次，有回冲。对，你有没有唱名词？真的要有回冲。真的潜意才懂，我们都不懂。然后这个女生也不懂。可以冲几次？都可以啊，要写心得啊。对，然后这个女生就有一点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不是我是最好的状态了吗？那她不明白的是，就是说为什么？因为显然她从那个外送茶的这个讯息里面看到，也许一次也许是3000或是3500。他说其实我就想，这个男朋友跟如果平常跟他出去，他叫他请一顿3000块的这个餐请我吃，他都不愿意的，但是他竟然会去愿意花3000-3500去找这个越南妹来做服务的话，他觉得很受伤嘛，所以他就去上网抱怨了。那我看了一下那个上网抱怨之后，其实我觉得我最受不了男生的是怎么样的，就是说就没人阻挡你去找越南妹啊，没人阻挡你去外送茶啊，你要3000块就好，你要6000块你也回冲了，不是，这都好，但是你为什么要明明喜欢越南妹，而且还要喜欢有舌环的，你不好好去找越南妹，你要来交女朋友呢？然后在那边写女生说什么呢？因为下面的留言我觉得是男生相对就比较没有同理心跟不客气的，就是说哎呦，因为如果请你3000块的餐，你还要嫌我不是？我还要听你啰嗦不是？那我去找外送茶有这个舌环的，我还觉得很好。对。对，那所以我就觉得说，女生有时候抱怨是没有用，是因为这个男生是已经没救了，不可能起死回生。好，但是女生常常会因为你爱了6年嘛，你就觉得会有疑问，其实会抱怨不是坏事，只是说抱怨的结果就是暴露着我们的无能，就这样而已。郭丽，你觉得这男生为什么要这样？我觉得啊，男人女人在一起久了以后就没有新鲜感了吧？男人愿意花3500，平常都舍不得的钱，他愿意花这个钱，代表他很需求这个新鲜感。就像女人也一样啊，女人平常省吃俭用，看到一个包几10万也舍得买啊。你的需求是什么嘛？就是你啊，那你们如果装舌环，也许我们就好一点。我觉得那个装舌环的都是点，他不是点说要装舌环吗？要装舌环，他在乎的是舌环的。建议为什么他这个已经有女朋友了，要花钱还要挑舌环的？其实这个哈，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呢，这个男生其实是不应该啦，他3000块，他也要去请他女朋友吃饭啦，因为这个东西呢，代表他想要尝鲜。你说同时就对了，对，他应该也要吃饭，他没有给他3000块吃饭，太过分了。你说越南妹也叫，然后请女朋友吃饭也要吃，对啊，我觉得这样才是真男人嘛。那你去找那个比如说有舌环的，那可能 maybe 他是一个刺激的感觉，他可能也不是喜欢那个越南妹，他就是喜欢那种感受。但是我想要分享的，刚才那个现在有分享到，比如什么酒店遇到什么之类，其实哈，
男人会去外遇都是不了解自己的一个状态去外遇。为什么呢？因为你发现太太跟你谈恋爱的时候你很爱她，她是你女朋友嘛，那变成太太之后角色不一样了。可是在外面酒店或者是你新认识的女生，她的角色是不同的。所以其实男人喜欢的是那个阶段而不是那个人，你懂吗？换等到外遇的那个对象变成你的老婆之后，你还会喜欢另外一个小三小四？那个阶段是什么？那个阶段就是一个青春的阶段，男生喜欢的是青春，不是你 A B C D 这几个人。所以很多男生没有搞清楚说，哦，我原来是我喜欢的是这段青春，这个感觉，你知道吗？海鲜再贵比不上新鲜。那对，他结婚了，他不是一辈子都在找那种阶段？对，所以男生没有理解到的这一段，就是说，因为你跟你的太太。就是说在结婚前很美好有相爱，所以我们结婚嘛。可是当你结婚之后换了角色变成了妈妈了，怎么跟我原本的感觉完全不一样了？所以我又在外面在寻求这一段美好的青春的感觉，所以才会不断的外遇，不断的外遇，这个就是外遇的真谛啦。哦，那为什么叫外送茶啊？对啊，不，外送茶那个只是一种感官享受的一种这种行为而已啦。就他觉得说他太太或女朋友没有办法给他这部分的刺激嘛。比如说你会发现很多外遇或很多叫的有没有说，哎，那个型哦，比如他太太是矮的，帮我找一个高一点的；太太是高的，帮我找一个矮一点的；太太是瘦的，帮我找一个胖一点的。所以他就是感受这个世界啦的一个行为，但是不请他吃饭是不对的啦。那如果一直缺那个阶段，就会去外遇。那你一直跟太太保持那个阶段的关键是什么？就是你自己要告诉自己这段时间多念念佛经啊、金刚经啊，去体悟一下，把你的世界观放大，你就不会去专注在那个爱恨情仇、儿女私情上面。你把那个世界观放大，因为刚刚提到嘛，男生那个是有天性，那基因就种在里面，你要怎么样去对抗那个恶魔，那才是你要做的一个道德的勇士啊。你真的有在念经？哎呦，钱毅啊，那我要问你啊，多念一点佛经，多念点金刚经，就可以修身养性吗？梁文清他是关圣帝君的弟子，他通灵的，对，那他还搞这种事情，那走火入魔了，他走火入魔，对，他是念给别人听，不是念给自己。我刚刚讲是你要念给自己听。然后你刚刚在讲说在酒店也只是享受那个过程，那我也想请问你，那你享受的过程在那边享受完就好嘛，那为什么还会有延续到有子女呢？其实这个道理就跟我们、就不要再生、不要生嘛。可是我跟你讲，男生哦，一旦下去之后，他会忘记自己在干什么，因为在恋爱当中，你的多巴胺在分泌，你会忘记自己在干什么。所有的阶段哦，都是认识。谈热恋嘛，然后再来就是结婚嘛，生子嘛，那他们不知道自己在干嘛，所以他继续的延续了这个动作，也忘了自己的有太太，那还在寻找。说很多你在酒店都会听到说，哎呀，太晚遇到你了，早点遇到你，你这个才是真爱啊。其实当初跟他太太也是真爱啊，他只是不了解自己，所以他念佛经要念给自己，不能念给别人。那你真的有在念经吗？有，偶尔会看啊。对，我有时候会说一下古文，念两句来听听。万恶宁为首，论机不论心啊，论心是算无完人啊。对对，百善孝为先嘛。对，这什么经？论心不论机，这古语有言。色字头上一把刀，这什么经？对，百善孝为心是先嘛。志文有没有什么补充？我是觉得其实还是看人，有些我蛮认同那个光丽姐讲说。外遇是男人的天性。我刚刚休息之前我也查了一下，有报道的确有讲到，就是有人做了一个调查，是问男性，那问了1000个男生，就是你有没有外遇的经验，跟你是只敢想还是有做。那真的有外遇经验的人，有外遇是指结婚哦，那才叫外遇哦，不是说劈腿哦，哈。那个1000个问卷里面呢，有大概17%的人是说，如果他有诚实啊，哈，这个报道我们假设是诚实，他用1000个人来代表全部台湾的男人了哈，有17%的人是承认他有外遇过，那不高啊，他刚刚就 Vivi 讲差不多20%嘛，然后男人爱说谎啊，还有一半是说谎的，他有75%的人是有想。比方说，我真的蛮喜欢 Vivi， 可是我不敢做，因为我结婚了。有 Vivi 会抽1000块。好，那剩下的你还有8%的人是怎么了？就是你到底有还是没有，还是他是可能就回答不知道。是，所以也许这8%的人他真的有，他只是不想答。是，所以加起来，可能跟你讲的20%差不多。那对我而言，我旁边看过有外遇的人的经验，其实有男有女啦。现在其实男女平等，很多女生的确女生也外遇的很多，对啊，对啊，可以去啊。然后甚至他也可以因为外遇，小孩都不要的。对，好，你有时候男人不要小孩，这个好像大家都觉得
很正常嘛，所以法院通常判给妈妈这样子嘛，但是也有妈妈是为了这个小王，她也不要小孩，不要老公啊，也是有，所以现在我们也不能说男人就一定是就是性那个什么下半身思考或是怎么样怎么样，好，这个等一下回来继续，好男人还是有的嘛，好，OK，来先休息，先我一个好了。